哎，李总啊，是，只要问下迄 A 姊个讲，9月15就要做啊，啊，阮要阮个呢。你这是莫德纳个呢？系啊，你莫德纳你7月初做个哦，我未通知啦。啊，你我问你，你网络预约无？啊，伊个都无讲无事啊，无知伊个哪好？啥讲话？阮家个人吼，大大细细拢做啊，干呐，都是我未做。政府唔知是安怎，哪甲我超过人陪，我感觉吼很奇怪呢。我自伫咧六月开始吼，都已经有去预约意愿施打。嗯，吼，他一个六月份，伊预约意愿施打的是莫德纳，然后是讲啊那等遐久等无，嘛搁预约，就是 A G 跟莫德纳两种都 OK。嗯，即摆搁等无，无搁换迄个 B N T 的三种也 OK， 但是就是拢无迄个信息来。我逐天就是手机摕，就是咧看我有信息无？有啦，啊，像迄个咱遮有台湾有一个高端疫苗吼，这你知无？我知影有高端疫苗啊，但是我无要做高端呐、啊。你要互人选，讲你要怎做啥物对无？我甲你选的，就是这你有诶，你嘛先来排落去做啊。你袂使搁甲等看讲啊，这有可能会反正会讲高端嘛会使啊。因为我念伊就是，我莫等啊等无 A G 嘛 OK 两种啊，啊 A G 若搁等无来 B N T 哦三种啊，伊起码是毋是咧等我高端嘛会使？我无可能啦，高端我无要做啦，袂使用这种心态啊，是毋是？我即卖是咧想讲，是毋是这个心态要互我讲会做高端？我是没讲阿婆，我马上过来讲高端也可以，我就不想打高端。从昨天到今天，因为昨天我们台中市政府宣布，我们9月15日开始，有打过 A E 的可以打第二剂。今天涌入的人潮一直来问说，打莫德纳的怎么办？打莫德纳的人怎么办？因为7月4日打的，8月1日就同时要打了，但是没有东西。今天已经9月份了。他们担心的是什么？会不会因为超过时间没有打第二剂会失效？现在民众担心的点是这个，不要再一直在拼覆盖率了。说实在的，大家都不足啊，但是第二剂没报了的时候，那个效果等于没有用啊。现在长辈买黄豆啊，不好啊，不好，住这些都冲上，又不能混打，你们又不敢，又不愿意，啊，到底在干嘛？我希望说政府要来重视啊。莫讲啊，我这覆盖率一点拢不足啊！啊，八成啊，你免烦恼啊，迄拢好笑的啦。有啥物讲你是好笑？因为第一，无做到的人；第二，这要安那，这就是我讲的。还有，连第一季都没有打到的人还很多，到底在干嘛？这就是我拜托政府官了，我们要的疫苗赶快给我们，不要的疫苗一直推给我，叫我们打。我希望中央要有专业的角度来跟他们回答说，你免烦恼，这半年过、一年过，做嘞嘛是还够有效。你有人敢安尼讲无？啊，嘛无人敢安尼讲。这当初是做过第二剂无补嘞，啊，你等于无效嘛？啊，无效是叫你做啥？这就是百姓在烦恼的，莫讲骗啦。